震完了以后，我就觉得说，就是有声音。早上我们去上班，然后我公公坐在那里也是听到有声音。后来我公公要去厨房，就走到厨房，他就整个通通塌下来。去到大概7点过来，这个弄来，如果再慢一点就再见了。房间，对，不然他要是在客厅。对啊，我就想说还好都没找到呢，一般都在客厅哎。对啊。采货干什么都没有啊。来，我放在那。他知道，因为他在房间里面。他在房间。还好他在房间，不然他要是在客厅。对啊，我就想说还好都没找到呢，一般都在客厅哎。对啊。灶骹哦，全人有煮要食，我甲阮某呢，去到灶骹7点过来，这个弄来，如果再慢一点就再见了。昨天晚上就是地震嘛，对。那后来地震完了也没什么，然后我跟我先生就坐在沙发上聊天。那我先生就说：“你看，你听一下，叽叽喳喳，这是什么声音？”我说：“我也不知道。”然后今天早上我公公也听到这个声音，他坐在沙发上也听到这个声音，但是我们都不知道到底发生什么事情。然后后来10点多，我公公就走到厨房，想要去弄中午的电锅的那个，他走到厨房没多久，整个天花板整个通通坍塌下来，然后就很严重啊。然后他手机也没有，然后他只好从我那个房间，还好我房间还有一个窗户，他从窗户爬出来，然后到楼下来跟我们讲，因为我们公司就在对面，我马上就赶快到那个里长办公室，对，然后我有跟里长讲，那里长说他会帮我通报。但是里长说，如果马上通报了以后，我们那边就会变危楼，整个我们是住在3楼嘛，2楼、3楼、4楼、5楼的人，通通就是都不能住了。我说，那你等一下，我就先回去沟通。后来我实在是没有办法，后来我就想到那天有跟您碰过面，在中元节我们吃过饭，那我就去找那个议员曾议员讲。当服务处接到这样的讯息的时候，其实第一时间要先以民众的生命安全为优先来做处置。那所以乙方也立即的来跟都发处这边来做联系，因为我初判啊，这个意外是昨天地震所造成的一个坍塌的事件。那坍塌的话，它其实是算是一个天灾的一个灾害。那因为里面也都还有长辈居住在里面，他也都是卧床，他没有办法行走，所以乙方也是请那个都发处这边能够第一时间来做处置，要保护民众的安全，然后也要看一下这个建物是不是适合再做居住。